这个沙培罐好康的加码，中央地方是小比拼哦。为着要来推广到所有的沙培罐，经济部来加码，只要利用电子票证、行动支付，或者是信用卡来绑定沙培罐的民众，就会当抽电动机车，要送出25台。新北市嘛，这出着抽奖的活动，只要消费满200块，凭这个发票来登录，嘛有机会抽到高级的电动车。 沙培罐真正来啊！店面通路拢伫拼，中央地方政府嘛聊落去。数位来预约来绑定的呢，可以来抽奖，不管是信用卡、电子票证、行动支付都可以。 杀所谓经济部找业者收听，要留25台电动机车，验过有条件。7月7日起设定信用卡、电子票证、行动支付，都有资格参加留奖。7月7日到15，一天留1台；7月15以后，每礼拜留1台。留到了后，就要搁消费满3000块，才会使将电动奥多麦骑回去。哇，好可爱，好像跟大家 say hello。 新北市政府国较大方，活动期间，伫咧新北市境内消费满200块，以发票登录就使留高级的电动轿车。花了一些巧思，然后用各种不同的方案带动。 中央地方大车拼2年的、4年的拢摕来溜，也毋过台北市政府文化局伊加码的却是限量的明信片。在管所在经营困难的状况下，他还愿意额外再加这个，我们也非常的珍惜。为7月到12月去西门红楼、草山景馆用沙培罐消费，兑送明信片；去到龙山文创基地，会使享受优惠，也是小礼品。无论是大细项物件，拢是可免费来吸引人客。